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脚大。Hello， 我是脚板娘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这一双是 New Balance Full Sail Super Comp Elite 第4代，那以下简称 SC Elite 4。那这是我们在网络电商自行购买的，评测的内容不受任何外界的影响和干涉。那本来一拿到 SC Elite 4时，脚感实在太油，然后有考虑要不要就拿来跑渣打半马。不过跟大鱼讨论了一下，还是不要好了。对啊，如果有个什么热点起水漂，那就麻烦了。毕竟半马比赛完后，还有重点赛事名古屋女子马拉松，新的酷东西还是慢慢尝试，以免影响接下来的计划和比赛。这种外形和配色是板娘的菜哦。对啊，一拿到 SC Elite 4时，鞋子造型设计和配色整体给人第一印象是蛮有时尚感的。配色方面，我个人还蛮喜欢的，简单白色、黄绿色和橘色搭配，再加上深灰黑色来点缀鞋面，增加视觉重心，而不是那种一整个大桃红或是大红色，就像是 Nike Vaporfly Next 第3代和美津浓 Rebellion Pro 第2代。SC Elite 4鞋面是用透气网点编织设计，有点微微可以透出袜子的颜色，但也不会太明显。中间段两侧内侧部分多加了一片橘色编织布料来加强固定。个人觉得这样设计鞋面的寿命可能比较长，比较不容易破之类的。对 ，NB 在2020年出了碳板鞋啊 ，Full Sail TC 我就有穿过，而且还破了。那双我也有，也很怕会破。对啊，记得200公里就破了，而且还拿去补，继续服役。那 SC Elite 4鞋舌部分，我个人很喜欢，是有点厚度的软布料材质，对脚背上缘有一定的缓冲，也比较不会有压迫感，不像 Full Sail TC 跑太久会磨脚。SC Elite 4鞋底的泡棉压起来 Q 弹，比起 Full Sail TC 软蛮多的。SC Elite 4也是 NB 第一双终于加入 P-Box 的碳板鞋，但是 Hoka 和迪卡侬也是这几个月开始使用 P-Box， 那中底也终于有大跃进的表现。SC Elite 4鞋底厚度视觉上也看起来蛮厚的，搭配一些利落的角度切面设计，有一点点像 Nike Vapor Next 第3代的鞋跟设计风格。你这有提到很像那个石膏像哦。哦，对，就切面的那种石膏像，以前画素描入门型的那一种，真的有点像。侧面看起来鞋底和鞋面几乎快一样的面积比例，鞋底的中厚底中间部分是一条长条挖空，碳板裸露出来，可以看到和触摸到碳板。碳板是以波浪形呈现，好像最近几款碳板鞋都是用类似的方式让碳板呈现出来。那我这双 SC Elite 4是23.5公分，重量是 185G。那我穿的 Alpha Fly 第1代 154G，Vaporfly 第2代 150G，Vaporfly 第3代 144G， 亚瑟士的 Meta Speed 1G 153G，Puma 的 Nitro Elite Racer 159G。那不只是小 size 会重很多啊，那其实男生的 size 也重许多。根据 Road Trail Run 的评测，像我的尺寸27.5公分，重量达到惊人的240G， 这比像是 Vaporfly 系列的180到190几 G 啊，还有很多款都是重非常多的，甚至达到了训练鞋的量级了。但这次鞋测我们一拿到鞋时，竟然都忘了先量重量。对啊，像我有点重量先觉啊，那如果看到这种重量，应该直接兴趣直接打对折。不过后来发现，其实重量的刻板印象其实限制了蛮多的可能性。想起那个 Paula Radcliffe 在20几年前跑2小时15分时穿的 Nike Street Spectrum， 也是250G 的重量级鞋款。还是人要比鞋凶啊！是。那第一次穿上 SC Elite 4，踩踏的脚感是舒服稳定的，前脚掌的设计是微微往上翘，角度不会太大，跟上一次鞋测 Saucony 影多芬Elite来比，穿起来更舒适些，没有那么强烈的激进感。由上往下看的话，这双鞋的鞋底面积是稍微比脚底面积宽，比较一下，真的是比其他碳板鞋还宽蛮多的哦。脚掌左右滚动时会比较卡，但前后滚动时是很流畅的。站着时，身体和腿的重心自然以中足和脚后跟为主。弹跳时，鞋底的软度跟我穿过其他牌的碳板鞋款来比，算是最软的，但又不是陷下去的那一种。踩踏时会有陷下去的感觉，是以 Nike Alpha Fly 第1代最为明显。至于原地跳的回弹力呢，我觉得跟 Nike Vaporfly Next 第3代有点不相上下。
也是很弹，回馈感足够。穿上 SC Elite 4的第一次试跑是先慢跑青椒校园1小时，配速大约在1公里5分50秒到5分速之间，上坡、下坡和田径场都跑过一遍，大致体验过这双鞋的性能和舒适度。接下来就可以开始进行速度和长距离的课表测试了。首先是跑田径场400公尺20趟，每趟中间慢跑100公尺。一开始先以95秒到92秒的体感来跑，中后段拉到90秒上下跑完，所以大致上是半马强度跑到比10K 强度高一点。那跑课表这天是在雨后的跑道上进行，一开始有一点担心，怕会像 Saucony Endorphin Elite 那双在湿漉漉的跑道上会打滑。SC Elite 4这双呢，在雨天的跑道上其实也会有一点点小滑，但在跑的过程中不会特别觉得困扰。可能我的配速是接近半马到10K， 那脚的推蹬角度还算缓和。若是要跑到5K 或中距离的配速，打滑的影响程度可能就会比较明显，因为这款鞋的鞋底材质偏软。若是要跑配速再快的间歇课表，我觉得推蹬出力在 PU 跑道上会吃力一些。这个课表跑完后，我脚也没有任何不适的地方。那这种很派的中底应该也比较适合跑 long run 吧？接下来是周末90分钟的 long run 测试，这个长跑是在名古屋马前1周的最后一次长距离，后段搭配20分钟的 MP 配速。我是在交大跑环校路线，这个路线包含着缓上和缓下坡。这个交大小环校路线呢，还有很多转弯可以测试，可以说是我们都拿来不停脚测鞋的路线。前面1小时配速在1公里5分速到4分30秒之间。然后接着跑20分钟的 MP 配速，大约1公里4分12秒。SC Elite 4跑在柏油路面上的回馈感和保护感都很足够，在上下坡的路段跑起来也很顺畅。看起来 SC Elite 4是很适合训练的一款鞋子哦。对啊。但这双毕竟是被 NB 定位在竞赛款的一个鞋啊，所以用比赛来测试应该也是刚好吧。对，所以我就在新竹的 Zappos 10K 路跑赛来实测 SC Elite 4在比赛时的脚感是如何。不过也是这双在训练时感觉给过，才会真的在比赛上拿来试啦。也是没有必要每次测试都拿来比赛。不过不得不佩服交友不慎最强的哥啊，业配鞋子都是直上比赛，连训练鞋都可以用比赛来测哦。真的，一想到是比赛，就很难说服自己穿不是最适合的。所以未来啊，如果鞋测时看到我们穿上赛场，就代表那双鞋我们在测试后感觉非常适合。但是 Mizuno Rebuild Pro 第2代你穿2次就上场比赛了吧？对啊，因为那双啊，这个我们下个影片再说好。那比赛结果是以均速3分53秒，总一跑完10.3公里上下起伏的路线。比赛当下，我觉得 SC Elite 4整体来说稳定性很好。尤其在下坡的高速冲击下，稳定的回弹和脚底的保护 ，SC Elite 4都有掌握到。不过，我觉得 SC Elite 4在短时间内瞬间加速的反应力和回馈度较弱。若是在最后终点前的冲刺加速来看 ，Nike Vaporfly Next 第3代还是优于 SC Elite 4。所以重量和外观有时还是挺准的，毕竟2只脚多扛了100G 啊，鞋底面积又大又软许多，触地时间和反馈速度都会有所牺牲。所以我会选择把 SC Elite 4这双鞋拿来跑半马或全马赛事。我觉得这双鞋最大的优势是它的保护力和舒适度。这个方面以性质比较类似的鞋款来比较的话， Nike Alpha Fly 第1代会比较弹，比起 Saucony Endorphin Elite，SC Elite 4的敏捷跟机动度上比较高。而在长距离方面的赛事，像是半马、全马，最怕的就是脚的部分跟鞋子之间磨合度不够，而造成长时间的挤压、撞击或摩擦。SC Elite 4在保护脚掌、足跟，甚至是鞋舌跟脚背的契合度，都有达到全面性的保护，这方面算是非常优异。如果是距离较短的赛事，像是5K 到10K， 速度感可能就会被重量和鞋底面积所限制。那习惯轻巧鞋款的朋友，像是 Nike Vapor 系列，可能比较不适合。对，这次 NB 的新造型纹路大底啊，那耐磨度如何呢？目前跑了大概80公里了，耐磨度这样看起来应该是还不错吧？其实还蛮新的感觉啊。想起迪卡侬那双号称可以跑超过1000公里啊，可能是大底耐操密度高之类的，所以也蛮重的。那有可能因为这双也是因为大底才比较重哦。对，迪卡侬那双的鞋底面积也很大。
原来如此。SC Elite 4的定位其实是冲着迪卡侬那双来的。所以如果有喜欢迪卡侬 KD900X LD 的朋友呢，SC Elite 4也是很推荐给你们的哦。那以上就是本集全部的分享。那有任何经验分享、问题跟讨论，欢迎留言分享。那接下来我们会测试 Mizuno Reborn Pro 第2代，有任何想敲碗的鞋款，也可以留言跟我们说，我们不停脚。下次见。下次见。